假如生活扇你一巴掌，那我劝你反手给他2巴掌。就像这部电影一样，阿金因公司重组而失去了工作，由此引发债务危机，妻子此时也离他而去。对人生彻底失望的阿金爬上了汉江的大桥，他纵身一跃，阿金没死。他醒过来时，发现自己漂流到了中央小岛上，远处的高楼大厦依然耸立，而近在眼前的只有四处散落的生活垃圾和杂乱无章的干草树枝。他企图求助于路过的游船，但游客还以为他在打招呼。阿金无奈地在岸边写下 help， 祈祷哪个好心人能看见。眼下的他只能指望快要没电的手机，尽管他已经进水晒干电池后，阿金借着最后一点力量向警方求助，向妻子求助，甚至向借贷公司求助，但没人相信他，因为没人能理解身处城市的荒岛是哪里。电量耗尽，阿金咬咬牙决定自行渡河，却险些被淹死。无奈阿金只能放弃，他想再来一次自杀，可经历过死亡的人却丢失了当初的勇气。在岛上，他发现了一小丛红艳艳的单身花，花蜜甜蜜到阿金几乎舍不得去死，毕竟生活太苦了，这点甜对他来说是那么的稀缺珍贵。短暂的脱身努力失败后，阿金在城市边缘陷入了鲁滨孙一般的境地。回想起现代生活的局促忙碌，阿金放弃了自杀的念头，开始依靠小岛上的各种废品过起了化外生活。他捡到一艘废弃的游船，就这样，阿金拥有了人生中第一个属于他的房子。捕鱼、抓鸟、掏蛋，经历过各种狼狈的处境后，阿金终于吃上了久违的蛋白质，摆脱了城市里的压力。阿金爱上了孤岛的生活，毕竟彻底的无聊背后是无尽的欢愉。岸边的 help 也变成了 hello。与此同时，在城市高楼中，一位有自闭症的少女小莹正在窥视着阿金。她3年没跟别人说过话，跟父母都是通过短信交流。小莹对自我有严格的管理，每天父母外出时才会出房间上厕所，每天吃固定热量食物，每天都要在房里走1万步作为运动。父母下班时，他就会钻进柜子自我催眠，忘掉旧的一天，迎接新的一天。他生活的唯一娱乐就是拍摄月亮，因为月亮上没有人。这个1年中只在2次城市演习时才会在白天窥探大街的女孩，恰巧用相机窥探了阿金自杀时的情形。看到生活在丛林里的阿金，好奇心压倒了他给自己设下所有规则。他不再拍摄月亮，只拍摄阿金，看他脱光衣服嘲讽对岸的居民，看他努力建造房子。他的生活闯入了一个外星人般的都市鲁滨孙。在孤岛越过越潇洒的阿金，某天忽然捡到一包被人遗弃的炸酱面酱料，他开始疯狂思念这种在城市里随处可见的面食。为了获得美味，他想尽办法从鸟屎中寻找还没有被消化的小麦种子，然后开垦荒地，收集肥料，制作稻草人。小莹越来越好奇，甚至克服了内心的恐惧，要去接触它。他将纸条放入酒瓶中，然后给自己规划了一条避开所有人的完美路线。这是小莹3年来第一次踏出家门，他跑到汉江大桥上，用力向小岛丢出酒瓶。3个月后，阿金终于捡到了瓶子，他半信半疑地在岸边写下回复。小莹等到了他想要的回复后，情不自禁地露出笑容。就这样，2个被城市排斥的边缘人成为了笔友。他们坚定地认为对方是外国人，所以坚持用蹩脚的英文交流。不久后，阿金种下的种子长出了玉米，他欣喜若狂。对他来说，玉米不仅仅是可以充饥的食物，还是他努力的见证。另一边，小莹通过观察阿金，发现他对炸酱面的执着，便请来外卖小哥租来游船，把炸酱面送上小岛，想着给他一个惊喜。然而阿金拼命堵住自己疯狂分泌的口水，他坚持把炸酱面退回，还让外卖小哥给笔友带话，炸酱面是他的希望。希望？什么是希望？他吃着早已坨掉的炸酱面，似乎也想感受一下希望的分量。这天，妈妈像往常一样对缩在房间里的小莹喊话：“你需要什么呢？”小莹没有用手机回复，她打开房门，怯生生地请求妈妈给她带点玉米种子。妈妈看着生活在同一屋檐下却3年未见的女儿，她激动地喜极而泣。小莹在房里种下了希望的种子，阿金在岛上收获了自己的玉米。他像做科学实验一样严谨认真，和面、切面、煮面，撒上酱料和蔬菜。阿金边哭边吃下自己期待已久的炸酱面。看到这一切的小莹对远处的阿金发出了祝贺的信号。终于有一天，阿金在沙滩上写下“你是谁”。小莹不敢回应，她脸上有疤，丑陋且孤独。她蜷缩回柜子里，就让自己回到过去吧。阿金无数次失望而归，他没收到回复，他感觉自己被遗忘了。夜晚，一场暴风雨摧毁了阿金的家和所有农作物。巡逻警察找到岛上，他们把阿金带走送回城市。
目睹了这一切的小莹慌了，再不做些什么，她就要失去他了。她不顾一切跑出门，她拼命的追着，却只能看着阿金搭乘的公交车远去。小莹绝望地站在马路上，满心悲苦。此时，防空警报响了，1年2次的演习让所有车辆停下，仿佛听到天籁般，小莹跑上公交车，那里有她最想见的人。这次，小莹站到他面前，她开口：“我叫小莹，你呢？”在孤岛中挣扎求生的彼此，终于遇上了知心人。是爱让他们遇到了彼此，是希望造就了他们的奋斗。如果你也期待爱的到来，那么走出门去吧，不要再等待了。